其实这个传闻不是很正确，哦，啊，对，那其实我们是建议大家在早上或者下午早一些时候哎使用大型的家电。为，OK，什么呢？因为这个时候太阳能的产量最充足，所以我们会有哦大量的能源供应。那，OK，在晚上8、9点之后，或者是最好如果是能够到晚上很晚的时候用的话呢，也可以，因为这个时候呢，电力需求的总体量呢会比较低，所以这嗯，个时候用电呢会就是在非高峰时期。那如果住家用户或者商业用户是在这个按时段收费的费率下面的话，哎。在非高峰时期用电的话，当然这个电就会比较便宜了。哦，所以你自己可以看清楚哦，什么时候你的这个电费会跟你讲说，账单上面会不会讲说高峰期在哪个时候你就避开，然后最低峰的时候会会，用哦。对，所以也要看自己的费率还在这个等级收费呢，还是在使用时段费率的这个下面。因为使用时段费率呢是按照这个季节还有每天用电时间来收费。如哦，果大家能够在就是低费率时段来用电的话，那这样子就会省电。